哎，他们拿蛇拴上这个木头块儿，这道上垫子起来呢。啊，你别磕了那个口，慢点慢点，别推口下来，别磕口，别磕口啊。不，你听我讲，他这么下来撩为宽点，这不是三米了，他不是有个弯吗？这个我跟你说，跨度大约在三米半。不对，你这个活你是不是往这边挪挪？不是，他往哪头倒啊？他往那头倒。往这边倒。对啊，你得往西来嘞。不用往后退，他一刀啊！我跟你说，不要不要，起来起来，哎，别动别动别动，哎，他要往那边一刀啊，他那个口他会往上来，再撩一起一点，急呀，哎，这不挺好吗？